接着拆网友的各种快递。这是已经散装的，乖乖，还给我寄一罐3核桃，有各种螺丝、电池。这个好像是一个美国的，叫什么奈尔梅德，我之前帮网友修过一个，他应该原先很长时间没有用，然后没有把电池拆掉，电池烂里面了，我给它清洗一下。哎呀，给它全擦干净。先测试一下这个电机，看能不能行。不行的话，这个电机是不是坏了？一点反应都没有了吗？电机坏了，拆开来看一下。我去，电机里面都是水啊！这个碳刷坏了，碎在里面了。我们本着能修就不换的原则啊，还是找来了这么一个碳刷。OK。OK，试一下看。OK，搞定。